我当了5年司机，退伍后坐大巴说发动机有异响，乘客笑我，没想到同车工程师却开始检查。我叫陈木，刚退伍，大巴车正高速行驶在省道上，窗外是飞速后退的农田。我闭着眼，试图适应这种久违的平静。突然，一阵细微的不和谐的嗡声钻入我的耳朵，那是发动机的异响。我猛地睁开眼，皱紧眉头，对司机喊道：“师傅，停车！”发动机右侧有轴承过热的异响，可能是主传动轴承润滑不够。司机不耐烦地从后视镜扫了我一眼，车厢里立刻爆发出哄笑声。哟，哪来的专家？坐个大巴车还想指挥？小伙子，别睡迷糊了，这是大巴，不是你家的拖拉机。我被嘲笑声淹没，但只有一个人坐在后排，戴着金丝眼镜的男人放下了手中的文件，眼神复杂地看向我。他没有笑。我已经退伍2个月了，在部队的5年，我并非普通驾驶员，我隶属于特种运输单位，驾驶过重型货运卡车、装甲运兵车，甚至多次在野外紧急抢修过严重机械故障。长期的训练让我对机械运转的声音异常敏感，哪怕是一丝细微的杂音，我也能从成片的轰鸣中精准捕捉。离开军营后，我没有选择飞机或高铁，而是登上了这趟长途大巴，想借着缓慢前行的车轮，一点点把紧绷的神经松下来，重新适应平民的生活节奏。这辆车外表崭新，内饰整洁，可从我踏进车厢那一刻起，就觉得哪里不对劲。引擎声不像正常车辆那样沉稳有力，反而带着一种疲惫的拖沓的低吼。起初我以为是车型不同，或是刚启动的缘故，没太在意，直到驶出城区，进入省道，车速提至80公里时，那股异样声音终于清晰浮现。它不是持续不断的噪音，而是在平稳运转声中间歇性地渗出嗡嗡的颤音，频率正以极其缓慢却稳定的速度攀升，就像一支训练有素的乐队里某把小提琴悄悄偏离了调音标准。外人听不出违和，但在懂行的人耳中却是刺耳的警报。我迅速判断，问题出在发动机右侧，极有可能是传动系统的主轴承区域。刚才我脱口而出主传动轴承润滑不足，正是基于多年经验做出的最合理推测。可惜没人当真，司机是个40多岁的男人，穿着笔挺的制服，看起来经验丰富，可他脸上的表情只有不耐与轻蔑。年轻人，我开了20年车，走过的路比你见过的都多。发动机没问题，别在这下嚷嚷，影响别人。师傅，真的出状况了。我不甘心地提高嗓门。这个频率在变快，说明摩擦加剧，温度会不断上升。再这么开下去，轻则轴承爆死，重则整辆车炸了，是不是？前排一个穿西装的男人插嘴，话音未落，周围便响起一片哄笑。哎呦，当过兵就了不起啊！坐好睡觉吧，别闹了，客运跟你们部队那一套可不一样。司机的声音冷了下来，语气里已带警告意味。我站在原地，忽然感到一阵无力。我的专业，在这群普通人眼里，不过是无谓的恐慌。就在我准备放弃时，目光扫过后视镜，注意到一个始终沉默的男人。他戴着一副黑框眼镜，穿着朴素的灰色夹克，怀里抱着个旧式公文包，模样像个中学老师或机关职员。从头到尾，他没有笑，也没有附和，只是静静地看着我，眼神里透着审视，又像是在权衡什么。我没有再争辩，争吵只会让局面更糟。
尤其当掌舵的人拒绝倾听时，我回到座位，把耳朵轻轻贴上车窗玻璃，借助金属框架传导的震动，更清晰地捕捉那越来越明显的异响。嗡嗡，频率仍在爬升，这意味着润滑失效后的干膜正在恶化。热量在积聚，危险在逼近，我额头开始冒汗。一辆满载乘客的长途大巴，若在高速行驶中传动系统突然锁死，后果根本不敢想象。我抬头看了眼仪表盘，车速已经飙到了95公里每小时。我们正朝着一场灾难加速前进。车厢内恢复了平静，人们继续低头刷手机，闭目养神，仿佛刚才的争执从未发生。但我的神经却越绷越紧。这时，我发现那个戴眼镜的男人也有了动静。他没有像我一样站出来喊叫，而是不动声色地调整坐姿，身体微微倾向过道。他掏出一个黑色小本子，看似在写字，实则目光频频扫向前方的仪表台以及司机踩油门的右脚动作。他在观察，也在记录。我知道他听懂了那声音背后的含义。原本规律的嗡嗡声，此刻已演变成尖锐刺耳的吱吱嗡，像是金属之间开始咬合。刮擦，这是故障升级的明确信号。润滑完全失效，干摩擦已形成局部高温，距离彻底卡死可能只剩几分钟。我的心跳几乎要撞出胸膛，不能再等了。我猛地起身，不顾周围乘客投来的诧异目光，一步步走向驾驶区。师傅，必须停车！我压低声音，却字字如铁，这不是危言耸听。你现在靠边检查，或许还能挽救，但如果等到轴承完全烧死，不仅车子报废，全车人的命都悬着。司机从后视镜狠狠剜了我一眼，你烦不烦？给我回座位去！再捣乱，我叫警察了。我不是捣乱，我几乎是吼出来的，手指用力指向脚下。你听，仔细听。就在这一刻，那声音骤然变得狰狞，嗡吱嗡吱，连前排几个打盹的人都惊醒了。茫然四顾，那声响已不再是隐约的杂音，而是从车体深处传出的沉闷且带着金属震颤的异响，仿佛整辆车都在痛苦地呻吟。前排穿西装的男人终于皱起眉头，不耐烦地扭头张望。哎，这什么声音？怎么突然这么大？是啊，刚才还没这么吵呢。旁边一位中年妇女也跟着应和，语气里透着不安。司机的额角渗出细密的汗珠，握着方向盘的手微微发紧。他不可能听不到，那声音已经大到无法忽视，但他仍在强撑，眼神闪烁，像是在赌这辆车还能撑多久。没事，老毛病了。他干笑着，声音却有些发虚。这车跑了好几年了，有点动静很正常。正常？老毛病会一直变严重吗？我声音陡然拔高，直视他的后视镜。如果你是想省点维修费，拿全车10几条命去赌，那我今天绝不会闭嘴。就在这剑拔弩张的瞬间，后排传来一个冷静的近乎冷峻的声音：司机师傅，请立刻靠边停车。是那个戴眼镜的男人，他语调平缓，却像一把利刃切开了车厢里的嘈杂。所有人都循声望去，司机猛地扭头：你谁呀？别在这捣乱，我3点前必须到站，耽误了你负责。男人没有动怒，只是轻轻推了推鼻梁上的金丝边眼镜，声音依旧沉稳：我叫李维，重汽集团设计院的工程师。这批车的动力系统是我带队设计的。
车厢里瞬间鸦雀无声，连空气都仿佛凝固了。刚才还在哄笑的人，此刻脸上写满了尴尬与惊疑。司机张了张嘴，脸色由红转白，最终一句话也说不出来。他可以不信一个退伍兵的直觉，但无法无视这辆车真正的父亲。李维从旧公文包里抽出一张证件，在过道上快速亮了一下。乘客们看不清细节，但司机的眼神变了，那是确认了身份后的敬畏与慌乱。我本不想插手。李维站起身朝我走来，他身形挺拔，肩线平直，有种久居技术核心的沉稳气场，但情况已经不容再拖。你刚才说主传动轴承润滑不足，这个判断依据是什么？他没问我是谁，没问我在哪支部队服役，开口就是技术细节。我心头一热，仿佛在荒野中终于遇到了同行者。我立刻答道：首先是声音频率，它和发动机转速同步，但音调偏高，还带着规律性的颤音，说明不是普通共振。其次，我闻到了一丝焦糊味，很淡，被空调系统压着，但确实是高温导致润滑油分解的气味。李维眼中闪过一丝锐光，嘴角微不可察地扬了一下。很好，那股焦味我也注意到了。司机，现在立刻停车，拉手刹，熄火，马上。这一次，司机再不敢犹豫，他脸色发白，手微微发抖，却还是缓缓踩下刹车。大巴车在省道旁的应急车道上停下，轮胎摩擦地面，发出刺耳的滋声。紧接着，发动机传来一声沉闷的咔，像是某种结构在最后一刻崩断。车停稳了，乘客们开始骚动，搞什么啊？再开10分钟就到服务区了，是不是真出事了？吓死我了！那个工程师该不会是装的吧？不至于吧？李维没有理会这些议论，他转身看向我，语气里带着一丝难得的郑重：谢谢你。如果不是你先提出来，我可能还会再观察10分钟。但现在看来，我们赶上了最关键的窗口期。他转向司机，语气不容置疑：打开底盘检修口，现在。司机哆嗦着手打开车门，又费力地掀开了车身中部的检修盖板。一股滚烫的热浪夹杂着浓烈的焦糊味扑面而来，呛得人睁不开眼。李维和我几乎是同时蹲下身，检修口狭窄，只能勉强看到传动轴和连接部位的金属外壳，可仅仅是那裸露的表面就足以让人心跳骤停。李维从包里取出一副厚实的橡胶手套，小心翼翼地伸手触碰外壳，烫手。他低声说，眉头紧锁，温度远超安全阈值，至少120度以上。他打开手电筒，光束精准地照向轴承连接处。原本应是油亮光滑的金属表面，此刻竟泛着一层诡异的蓝紫色，那是金属在极端高温下氧化的典型征兆。润滑油完全碳化，轴承已经在干磨。李维的声音低沉而凝重，继续行驶，不出3公里，传动轴必然爆死。而且，我盯着那微微变形的金属边缘，补充道，我怀疑已经有金属疲劳裂纹了。那咔的一声，可能是某个支撑结构开始断裂。乘客们纷纷围拢过来，探头往检修口里看，他们只看到黑乎乎的底盘和不断升腾的热气，却看不懂那背后隐藏的生死危机。工程师到底什么情况？还能不能走？我们可没时间耗在这儿。西装男猛地站起身，声音里夹着焦躁与一丝藏不住的恐慌。李维缓缓直起身子，摘下手套，神情凝重地环视了一圈车厢，
他的目光沉稳，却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威压，瞬间压下了所有嘈杂。各位乘客，请听我说。他的声音不高，却清晰地传入每个人耳中。现在的情况远比你们想象的要严重。车厢里的空气仿佛被抽空，温度骤降，司机瘫在驾驶座上，脸色惨白，双手无意识地攥着方向盘，像极了一个等待判决的囚徒。严重到什么程度？西装男追问，语气里那点不耐烦已被恐惧取代。李维没有直接回答，而是转向我，目光如炬。刚才你说轴承可能卡死，那后果是什么？当着大家的面说清楚。我深吸一口气，直到这一刻必须把真相摊开。传动轴是连接变速箱和后桥的核心部件，负责把动力传到车轮。我语气平稳，却字字清晰。一旦主轴承因高温爆死，轻则传动轴断裂，车辆瞬间失去动力，在高速上，这足以引发连环追尾；重则巨大的扭矩无法释放，会直接炸裂变速箱外壳，金属碎片像子弹一样飞溅，可能击穿车厢，甚至引燃燃油。我顿了顿，目光扫过一张张惊疑的脸。更危险的是，如果卡死发生在高速运转中，反向冲击力会震荡整个底盘系统，可能导致刹车失灵，或者方向盘突然锁死。那时候，司机就算想控制也无能为力。天啊！刚才那位大妈猛地捂住嘴，声音发颤。我们刚才还在95码上跑。李维点头，声音低沉却坚定。他说的没错。而且我们已经错过了最佳处置时机。现在的问题不是简单修一下就能走，而是整辆车正站在事故爆发的边缘。他再次俯身，手电光精准地打在轴承座与底盘连接处的一个固定螺栓上。看这里，他指着那颗螺栓，螺栓周围的油渍和积尘有细微的放射状裂纹，这是典型的位移痕迹，说明轴承在高速运转中已经松动，承受了剧烈冲击。我凑近细看，果然，那圈油污边缘裂开了一道几乎看不见的缝隙，像是金属在无声的呻吟。位移。我低声确认，对。李维站直身体，语气沉重如铁。如果只是缺油，我们还能补油降温，勉强撑到维修站。但现在，轴承内部极可能已经出现碎裂。它不是快坏，而是正在坏。不可能！司机终于开口，声音干涩沙哑。我前天才做过例行检查，你检查了什么？李维冷冷打断，你听没听过一响？你看过润滑油的颜色和粘度吗？还是只是走个过场，盖个章了事？司机嘴唇哆嗦，最终低下头，再无言语。沉默本身就是答案。李工，接下来怎么办？我问，声音沉稳，像是在向他确认战术。李维沉默了几秒，目光扫过荒凉的省道，又落回车厢里一张张不安的脸。不能往前走了。他斩钉截铁，如果轴承在行驶中彻底碎裂，传动轴脱落，整辆车都会失控。我们必须在这里想办法稳住局面。在这里修？西装男几乎跳起来，现在是下午，我们难道要在这荒郊野岭等你们折腾？叫拖车啊！我们打车走不行吗？就是啊，赶紧联系救援，别拿我们的命开玩笑。乘客们的恐慌迅速转化为愤怒与质疑，他们无法相信两个陌生男人能在没有专业设备的野外解决一辆大巴的致命故障。李维转身一步
跨到检修口前，用身体挡住众人的视线，像一道人墙。他知道此刻必须掌控局面，否则信任一旦崩塌，谁都走不了。他深吸一口气，声音洪亮而镇定：“各位，我理解你们的焦虑，但请听清楚，最近的救援车至少2小时才能赶到，我们等不起。如果继续行驶，我敢保证，不出5分钟，这辆车就会彻底瘫痪，甚至可能引发重大伤亡。”他目光如炬，扫过每一张脸，最后落在我身上，眼神里带着无声敌，确认我懂他的意思。现在轮到我们亮出真本事了，我们能处理。我站到他身旁，声音低沉却坚定：“工具不全，但我们有经验。请所有人回到座位，保持冷静。给我们30分钟。”车厢陷入一片死寂，乘客们面面相觑，眼神里有怀疑，有恐惧，也有一丝微弱的希望。命运的天平此刻正悬在我们2人之间。李维微微侧头，朝我点了点头，仿佛在说：“该动手了。”他再次俯身，毫不犹豫地将手伸向那滚烫的轴承部位。沉默。接下来你得当我的助手。李维的声音压得极低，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紧绷。刚才的异响不像是单纯的润滑问题。我心头一沉，什么意思？他迅速环顾车厢，确认无人靠近后，贴近我耳边，声音激进耳语。那声音的频率和震感已经超出了正常磨损的范畴。我怀疑这根本不是故障，而是人为破坏，手段还极其隐蔽。这句话像一道惊雷，劈开了我脑中所有的推测。人为破坏？我声音发紧，几乎不敢相信。李维缓缓点头，脸色比之前更沉，可眼神却异常清明。那是长期与机械打交道的人才有的冷静与锐利。你闻到的焦味不只是润滑油过热。他指向轴承座的缝隙，我刚才用强光仔细照过，螺栓边缘有细小的金属粉末残留，那种粉末不是普通摩擦产生的铁屑。我凑近，眯眼细看，在手电筒的高亮照射下，那些微粒清晰可见，不是暗沉的黑色油泥，而是泛着冷光的银灰色颗粒，细如粉尘，却带着金属特有的冷冽光泽。这是高硬度合金碎屑。李维低声解释，我设计这套传动系统时，特意在轴承座和外壳之间加了双层密封结构。这种颗粒，除非是有人故意用高压注射的方式塞进去，否则绝不可能进入轴承滚道。我全身一冷，如果是机械老化，那是意外；可如果是人为注入金属颗粒，那就是蓄意谋杀。这辆大巴上有将近40个活生生的人，故意注入。我声音压得极低，谁会这么做？图什么？李维的目光快速扫过车厢，最终落在司机身上，又迅速移开。我不知道动机，但这种手法非常专业。高硬度颗粒一旦混入高速运转的轴承，会在几分钟内加剧滚珠与轨道的磨损，迅速引发局部高温，最终导致爆死。它比剪断刹车线更难察觉，也更难追责。他回头看了眼司机，那人正呆坐在驾驶座上，嘴唇哆嗦，喃喃自语：“不可能，我没得罪过谁，现在不是查谁干的。”李维语气果断，当务之急是拆开轴承座，清理异物，做临时加固，否则传动轴一旦断裂，我们谁都走不出这片荒地。可我们没工具。我环顾四周，省道两旁空旷荒凉，连个修车摊的影子都没有。我有。
李维打开那个老旧的公文包，里面没有文件，没有笔记本，取而代之的是一整套精密小巧的工程工具，定制扳手、六角螺丝刀、微型扭矩仪，甚至还有一小瓶特种耐高温润滑脂，以及几片薄如纸张却坚韧异常的合金垫片。我在设计院负责这批车的全生命周期维护。他一边取出工具，一边解释，这次出差本来是去处理一起类似但轻微的隐患，所以随身带了应急套件。他将一把小型活动扳手递到我手中，目光沉稳而坚定。陈木，你负责疏散乘客，警戒现场，同时协助我固定车身。我来主差。我们必须在轴承彻底锁死前完成清理和临时加固，留给我们的最多30分钟。我接过工具，重重点头。5年的特种运输经验让我明白，此刻的李维不再是那个沉默寡言的乘客，而是一位临危不乱的技术指挥官。我转身走向车门，声音陡然拔高，带着部队里练就的震慑力。所有人注意，现在车底高温，存在爆燃风险，必须立即下车。请所有乘客带好随身物品，有序撤离到路边安全区域。乘客们面露不满，有人嘟囔，有人翻白眼，西装男更是不满地嚷道：大热天的，让我们下车站路边，你们真能修？别是骗人吧？我冷冷盯住他，语气如刀，修不修得成，关系的是你能不能活着到下一站。想留在车上赌命，我不拦你，但等会儿轴承炸了，碎片可不会挑人。这句话像一盆冰水，浇灭了所有侥幸，抱怨声戛然而止，人们纷纷起身，带着行李三三两两地走下车，站在路边的草地上。远远望着这辆沉默的大巴，司机也拖着脚步下了车。他站在车头旁，目光在我们两人之间来回游移，脸上写满了震惊、后怕，还有一丝难以言说的愧疚。李工，我来搭把手。我迅速回到李维身旁，他已用扳手抵住底盘螺栓，正用力施压。由于高温导致金属膨胀，螺栓咬合极紧，纹丝不动。陈木，用这个。他头也不抬，递来一个小型液压千斤顶，顶住轴承做底部，防止拆卸时突然松脱造成位移。我立刻蹲下，将千斤顶精准卡入预定位置，稳稳撑起受力点，1、2、3，用力！李维低吼一声，全身肌肉绷紧，咔！第一颗螺栓终于松动，伴随着一股滚烫的热浪和刺鼻的焦油味喷涌而出。李维没有丝毫停顿，迅速拆下外壳固定件，轻轻取下防护罩。当我看清内部结构时，心头猛地一沉。传动轴承的滚道表面布满划痕，多颗滚珠出现明显裂纹，甚至有一颗边缘已经崩缺。整个轴承腔内塞满了混杂着银灰色金属粉末的黑色油泥，像是一团凝固的毒血。果然是高硬度颗粒注入。李维的声音冷得像冰。这不是疏于保养，是蓄意破坏。手段极其阴毒，让故障在行驶中逐步恶化，等发现时已无法挽回。我们没有时间震惊，立刻投入抢修。李维用特制的磁性清洁刷和精密镊子一点一点清除滚道与滚珠间的金属碎屑，我则用工业清洗剂擦拭轴承座内壁，彻底去除残渣，为重新润滑做准备。时间在滴答声中飞逝，车外乘客们站在路边草地上，焦躁地张望。他们不知道，此刻我们正用手中的工具从死神手里抢时间。快，李工！轴承座温度在回落，
但再拖下去，冷却收缩可能导致2次错位。我催促道。润滑脂马上到位。李维额头布满汗珠，他将一支特种耐高温合成润滑脂挤出，均匀涂抹在清理完毕的滚道上。这种脂能在极端条件下维持润滑性能，但绝非长久之计。接下来是最关键一步。李维抬头看我，眼神凝重，螺栓必须重新锁紧，力度必须精确到毫厘。太紧会加剧摩擦升温，太松则无法承受高速行驶中的巨大扭矩和震动。他递来一把微型数弦扭力扳手，你来。你的手更稳，而且你在部队开过特种车辆，对动态受力的理解比我更深。我接过扳手，深吸一口气，这不仅是技术操作，更是信任的交付。我探手进入狭窄的检修口，凭借多年维修重型机械的经验，逐一校准4个核心螺栓的位置。每拧一圈，都需感知金属的反馈，控制力度的递增。李维在一旁紧盯，目光如尺。好，均匀，再进5牛米，停。完美锁止。当最后一颗螺栓归位，我几乎虚脱，手臂微微发抖。李维长舒一口气，脸上终于浮现出一丝疲惫却笃定的笑容。临时修复完成。他低声宣布，现在可以低速行驶，但必须尽快送修。从异响出现到现在，不到40分钟。我们争取到了大约100公里的安全续航窗口。我站起身，抹去脸上的汗水与油污。刚想松口气，李维的手机却突然响起。他接起电话，脸色瞬间大变，声音陡然压低。什么？你们已经出发了？不，我们在省道 K73段。你说什么？司机已经被解雇了。电话挂断，李维转头看向我，眼神里写满了震惊与警觉。陈木，事情不对劲。他声音低沉，我刚联系公司请求技术支援，对方告诉我，这辆车的司机早在半小时前就已经被公司正式解聘。什么？我猛地扭头看向远处那个中年男人，他正低头站在人群边缘，双手紧握，神色慌乱。没错。李维语气冰冷，系统记录显示，他因多次严重超速和伪造保养记录，今天上午8点已被永久停职。但他仍私自驾驶这辆大巴上路。一切都说通了，他为何执意不肯停车？为何对我们的警告充满敌意？因为他根本不是合法驾驶员，一旦车辆停驶，他的身份就会暴露，面临的是刑事追责。他知道问题有多严重吗？我问。他知道。李维斩钉截铁，正因如此，他才赌命前行，想在车子彻底报废前把乘客送达，然后悄然消失。只要不出重大事故，他就还有机会掩盖违规行为。可更令人脊背发凉的是，李维刚才说的人为破坏是真的。我们四目相对，一股寒意顺着脊椎爬升，一个更阴暗的猜测在彼此眼中成型：他会不会就是那个动手的人？我压低声音，几乎是从牙缝里挤出这句话。李维缓缓摇头，眼神却异常锐利，目前无法确定。但他有最强烈的动机。如果车子半路抛锚，他可以一口咬定是车辆老化，维护不力，把责任全推给公司。可他万万没想到，这辆大巴的设计者正好就在车上，而且故障的痕迹根本瞒不住。现在追究这些没用，我果断打断，我们做的只是临时修复，撑不了太久，必须立刻开到最近的官方维修站。
李维点头，最近的授权维修点在80公里外的红岩镇。但现在的问题是，谁来开车？他的目光投向那个已经被解雇的司机，那人似乎听到了我们的对话，突然踉跄着冲了过来，脸上写满慌乱与哀求。李工，陈兄弟，求你们了，让我把车开过去，我不能现在就暴露啊，我这辈子就全毁了。你已经不是司机了。李维冷冷回应，而且你刚才拿全车人性命去赌的行为，已经彻底失去了驾驶这辆车的资格。可你们谁有 A1 驾照？司机声音陡然拔高，近乎失控。无证驾驶客运车辆是重罪，出了事你们担得起吗？李维沉默了，他是工程师，是设计者，但他的驾照等级只允许驾驶普通客车，根本无法合法操作这辆大型客运大巴。所有人的目光齐刷刷地落在我身上，我深吸一口气，向前一步，声音沉稳而坚定：我来开。你。司机和李维几乎异口同声，满脸震惊。我没有 A1 证。我坦然承认，但在部队5年，我开过4轴重型运输车、山地突击车、装甲运兵车，甚至参与过高原极限运输任务。这辆大巴的操控逻辑和我开过的特种车辆没有本质区别。现在是紧急情况，我有能力把大家安全送到红岩镇。这不行，这是违法的。司机还在挣扎，在40条人命和1张驾照之间，我选择人命。我直视着他，语气不容置疑：李工，你坐副驾，监控发动机数据。我来开车，把车送到维修站。李维盯着我看了3秒，随即重重点头：好。陈木，我信你。你的专业判断刚才已经救了我们一次，这一次我继续相信你。他迅速从车上取出一套便携式车载诊断设备，接入发动机 ECU 接口，屏幕上立刻跳出了油温、水温、转速、变速箱压力等关键参数。乘客们目睹这一幕，虽仍有疑虑，但已无人再出声反对。所有人立刻上车，回到座位，系好安全带，保持安静。我用在部队下达命令的音量吼出指令，人群迅速而有序地回到车厢。连刚才最聒噪的西装男也乖乖闭上了嘴。我坐进驾驶座，双手握住方向盘，皮革的触感略显陌生，但机械的反馈却熟悉得如同老友。转向的阻尼、油门的行程、刹车的力度，都在诉说着车辆的状态。李维坐到副驾，诊断仪屏幕上的数据流不断跳动，油温、水温、转速现在都是潜在威胁。他语气凝重：我们等于在驾驶一辆随时可能自毁的机器，速度不能快，也不能太慢，必须维持在发动机最平稳的转速区间，避免任何剧烈波动。明白。我轻踩油门，发动机低吼着启动。这一次异响明显减弱，但那细微的吱吱声仍如幽灵般潜伏在背景音中，像一根绷到极限的弦，随时可能断裂。我挂档，缓缓松离合，大巴平稳地重新汇入省道车流，保持60公里时速。我报出数据，这个速度能最大限度减少震动，也留足应急反应时间。车辆在我手中稳稳前行，我的耳朵像雷达般捕捉着发动机的每一丝变化，气门开闭的节奏，皮带张力的微颤，传动轴的共振频率。我像一名医生，正用听诊器聆听病患的心跳，不敢错过任何异常。李维紧盯诊断仪，不断低声汇报：油温开始爬升，
沉木，再降一点油门，好，稳住了。转速1500，非常理想。路程漫长，每1公里都像在刀尖上行走，我必须比任何职业司机更细腻、更克制地操控这辆车，每一次加速都轻柔如抚，每一次减速都提前预判。突然，李维的声音压得极低，带着一丝惊异：“陈木，出情况了！”我瞬间绷紧神经，目光死死锁住前方路面。同时分出心神听李维汇报，诊断仪显示变速箱油压出现异常波动，刚才突然降到了安全阈值以下，虽然现在又回升了，但这种波动极不正常。是临时修复的轴承座那边影响的吗？我沉声问道，大脑飞速运转，回忆着刚才抢修的每一个细节，试图找出关联。李维快速在诊断仪上操作着，调出更多数据，不确定，但从数据关联性来看，更像是变速箱内部某个部件受高温影响，出现了间歇性卡顿。现在油压虽然回升，可波动频率在加快，这意味着故障可能随时恶化。我咬了咬牙，果断做出决策，不能再按原计划到红岩镇维修站了，风险太大。看看附近有没有更近的正规汽修点，哪怕小一点，能先处理下变速箱问题也行。李维迅速在车载导航上搜索，手指在屏幕上快速滑动，前方10公里处有个小型汽修厂，规模不大，但评价里提到能处理各类车辆变速箱故障。好，就那儿。我轻轻踩了下油门，又立刻松开，保持住60公里的时速，通知乘客做好随时下车的准备，告诉他们情况有变，我们得提前检修。李维拿起车内广播话筒，声音沉稳而清晰：“各位乘客，由于车辆出现新的异常状况，我们需要在前方10公里处的小型汽修厂提前检修，请大家保持冷静，系好安全带，随时做好下车准备。”车厢里传来一阵轻微的骚动，但很快又安静下来。乘客们或许已经意识到，此刻的安静和配合是对自己生命最大的负责。10公里的路程，在紧张的氛围中显得格外漫长。每行驶100米，我都感觉像是在跨越一道生死关卡。发动机的吱吱声依旧如影随形，仿佛在时刻提醒着我们危险的临近。终于，汽修厂的招牌出现在视线中，我缓缓将车驶入厂区，尽量让车辆停在便于检修的位置。汽修厂老板是个身材壮实的中年男人，听到我们的情况后，立刻招呼2名工人过来帮忙。李维迅速向老板介绍了车辆的问题。老板听后，脸色变得严肃起来。变速箱油压异常波动，这可不是小问题，得赶紧检查。工人师傅们迅速行动起来，打开引擎盖，连接上专业的检测设备。不一会儿，一名师傅皱着眉头走过来：“老板，变速箱里有个齿轮出现了轻微断裂，应该是之前高温导致的金属疲劳，现在卡在了齿轮组里，影响了油压。”老板点了点头，得把变速箱拆下来检修。不过我们这设备有限，只能先处理紧急部分，保证能安全开到更大的维修站。李维和我对视一眼，都明白这是目前最好的办法。我们开始协助工人师傅们拆卸变速箱，每一步都小心翼翼，生怕一个不小心引发更严重的故障。时间1分1秒的过去，汗水湿透了我们的衣衫。终于，在大家的共同努力下，变速箱被成功拆下。工人师傅们迅速对断裂的齿轮进行了临时修复和加固，又更换了部分受损的零部件。好了，暂时应该没问题了。老板擦了擦额头上的汗水，
不过你们还是得尽快去大维修站彻底检修，这里只是应急处理。我感激地握住老板的手，太感谢您了，要不是您这儿，我们真不知道该怎么办。老板摆了摆手，别客气，出门在外都不容易，能帮一把是一把。你们赶紧上路吧，注意安全。我们再次向老板道谢后，迅速回到车上。乘客们看到我们回来，脸上露出了安心的笑容。我坐进驾驶座，深吸一口气，启动了车辆。这一次，发动机的声音平稳了许多，那令人心惊的吱吱声也消失不见。油温、水温、转速都正常，变速箱油压稳定。李维看着诊断仪，脸上露出了久违的笑容。陈木，我们成功了。我点了点头，心中如释重负。好，那我们继续前往红岩镇维修站，彻底解决所有问题。车辆缓缓驶出汽修厂，重新踏上省道，阳光透过车窗洒在脸上，温暖而惬意。我看着前方的道路，心中充满了感慨。这一次的旅程充满了惊险与挑战，但也让我深刻体会到了责任与担当的力量。几个小时后，我们终于抵达了红岩镇维修站。经过专业师傅的全面检修，车辆的所有故障都被彻底排除。当大巴车再次焕然一新地出现在我们面前时，所有人都欢呼起来，乘客们纷纷下车，向我们表达感谢。那个曾经对我们充满质疑的西装男走上前来，紧紧握住我的手。兄弟，之前是我有眼不识泰山，多亏了你们，我们才能平安到达。你们是真正的英雄。我笑着摇了摇头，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是大家共同努力的结果。只要大家都能平平安安的，比什么都强。送走乘客后，我和李维站在维修站门口，望着远方，夕阳的余晖洒在大地上，给整个世界披上了一层金色的光辉。陈木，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李维问道。我望向远方，心中充满了对未来的期待。我想先好好适应平民生活，找一份稳定的工作。不过，如果以后还有类似的情况需要我帮忙，我肯定不会退缩。李维拍了拍我的肩膀，我相信以你的能力和担当，无论走到哪里都能发光发热。我们相视一笑，转身踏上了新的征程。这一次，没有惊险与危机，只有对未来生活的美好憧憬。而这段充满波折的旅程，也将永远铭刻在我们的记忆中，成为我们人生中最宝贵的财富。